现今不可多得的机会，而一些没用的边角料则会成为狗狗的美食。老布对$50购买的海豹皮非常满意，掏空内脏后犹如一个天然的口袋，将捕获的海雀全部塞到海豹皮内，而捕获的海雀不会进行任何处理。由于肉质自带咸味，它们不会添加任何调味料，这种纯天然零添加才是制作的关键。海雀身上的皮毛、内脏甚至是排泄物，会让肉质在海豹皮内发酵到极致，以致海豹皮足足能装下近400只海雀。超量装载也是为了挤压内部的空气，随后再用针线仔细缝合，卸下一块海豹脂肪放置在顶端，再用脂肪涂抹于缝合处。海豹的脂肪有驱蝇防虫的功效。夫妻2人将制作好的皮囊抬到后山，老布将海豹皮放在乱石堆中，用大石头进行掩埋。此过程是为了防止其他动物偷袭，只需腌制3个月。海雀的内脏和排泄物